开一个可以模拟潮汐变化、涨潮落潮的泥巴缸，今天是第36天。前几天缸里新加了淤泥以后，我发现好像有点不太对劲，因为滩涂的整体高度变高了，我怀疑有滩涂鱼越狱了。你看这个玻璃沿上是有泥点子的。然后我就把滩涂里的滩涂鱼挨个数了一下，我数了好几遍，是只有9只。至少是有1只越狱了，因为这玩意儿如果是嘎了的话，它不至于一点尸骨也看不见，因为要对它有威胁的，只有可能是倾泻。我在工作室找了一圈也没看见啊，估计找也没有意义了，肯定已经变成小鱼干了。然后我们把滩涂开启涨潮模式，现在的涨潮模式比以前的涨潮模式要平均高了2公分左右，因为滩涂的高度加高了嘛，水位不高的话，很多地方泡不到，但还是可以看到的，就算是水位加高了一点，还是有很多滩涂是露在外面，供这些螃蟹和滩涂鱼躲避的。象手蟹呢，毕竟是个2河水的螃蟹，不是很喜欢海水，所以说涨潮以后大部分都会被逼到这个没有涨水的地面上来。你看这哥们儿脑袋上顶着一坨泥都钻出来了，和他对面这个深情相望。现在咱缸里的象手蟹数量是比较多的，保守估计有个10几只，所以说它们能形成一个种群，我觉得后面是可以进行繁殖的。今天咱保持的涨潮时间比较长啊，差不多持续了2个多小时，你看水位都已经干到底了，我又重新补了水，要不然水泵是一直在充空气的。而且我发现一个现象，这些青蟹好像并不是说怕光或怎么样，而是因为这个水要是浑浊的话，反而有一些大青蟹会钻出来。因为水清澈的时候，这些大青蟹平时在我们能看得见的情况下，它都是躲在这个躲避沙子里面，或者是躲在那个罐子里面，根本看不着。水浑了就全出来了。然后这些象手蟹呢，特别喜欢爬到咱这个红树上面去。我说就算是咱这个缸里加了喷淋系统，这红树上的泥点子怎么越来越多了？随着涨潮的时间越来越多，咱们也在滩涂里发现了青蟹的身影。你看这2个小触手在外面跟天线一样，还是挺明显的，躲在淤泥里面。然后我又发现了一个新的东西，你们看这淤泥里面这几天多了一些密密麻麻的细小的洞穴，据我推断应该是缸里的沙蚕繁殖了。正常咱放进去的沙蚕打出来的孔洞都是有这么粗的，差不多有个2-3毫米，但这部分的呢都只有1毫米左右啊，甚至不到1毫米。我觉得是沙蚕在这个淤泥下面繁殖了。缸里的象手蟹呢，我是隔2天给它投喂一点水果的，昨天喂了1小块苹果，今天还没吃完。今天发现了这个红树上面的淤泥比较多，所以我们调整一下喷淋的位置，让每次下雨的时候能更好的喷在这个红树苗的叶子上，要不然这个叶子上全是淤泥的话，时间久了我怕这个红树顶不住。我这个喷淋是好几年前的了，所以说有一点问题，虽然它还可以正常工作，但是它没法设置了，所以每天只能是设置3个小时喷一次，一次30秒。如果能调整的话，我想给它调的喷淋时间长一点，但是它坏了，那咱就只能将就用了。我也在滩涂里投放了5、6、7、8个的砸碎了的嘎啦，水浑了确实不一样。我看见大大小小的青蟹都敢出来进食了，而且在滩涂里还躲着一只个头比较大的这哥们儿，你看跑得多快！如果不是涨潮时间这么久，估计我们根本看不见。老话说水至清则无鱼，那现在也可以套用到水至清则无蟹上。在水不清的情况下，缸里的螃蟹还是比较活跃的。前几天那个凹脑袋我没有拍到它太警惕了，又躲到这个石头缝里了，我是可以确认它还活着的。然后我只能离得远一点，把手机架上延时视频，观察一下缸里的倾蟹状态。咱们也来数一下缸里到底还有多少只活跃的青蟹。从这个视频也拍到了那个凹脑袋的身影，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注意，因为它这个脑壳还是比较明显的。从这个角度看的话，其实咱缸里剩下的青蟹还是非常多的。经过咱这么长时间的在鱼缸里饲养，这些青蟹的进食习惯也慢慢的改变了。又在滩涂里发现了咱前2天刚投放出来的青岛本地招潮蟹，这只大个头的，你看它这个钳子多么的威武霸气，2个眼睛长长的也很可爱。这只小一点的没有钳子的也是青岛本地的，它到家的时候钳子就丢掉了，所以说看上去比较凄惨，但我没想到它现在还活着，我以为只能活一个有钳子的。仔细看的话，招潮蟹还有一个小钳子，应该也不影响它进食。这个大钳子我觉得更主要的作用是为了装逼用吧。过了一会儿，我发现这里面出现了一个青蟹蜕下来的壳，好像咱的视频没有记录到，应该是刚蜕的，咱就不往外捡了，放到缸里，它们自己慢慢就吃了。视频最后放一段涨潮的时候录的滩涂的景象，你们也帮我数一数，缸里到底还剩多少只滩涂鱼，还有多少只的象手蟹。因为象手蟹的话，它不能长时间在水里泡着，所以肯定会来在这个滩涂上面的。